多少人都觉得天平会倾斜，多少人的承诺都缺少了几个，多少人都以为得到的太少，又有多少人站在计较太多，多少人生活在抱怨中生活，多少人无法释然，也许会着洒脱，多少人在努力的路上来回奔波，又有多少人遗失了当初的自我，多少人追问着幸福是什么，多少人找不到想要的结果，多少人走着走着就走散了，又有多少人还在原地踏步着，多少人品尝过失败的落魄，多少人纠结着还继续拼搏，多少人活着就是一种罪过，又有多少人在赎罪一般的活着。